将自带的风扇换成了酷冷的 MF140，这样效果会更好看。这是 ROG 雷神2代1000瓦，相比1代更新的 OLED 显示屏，灯效更加炫酷了。据说静音方面比之前安静了不少。老姐说这个电源性价比很高，打算用它换3次电脑都没问题。散热选择了恩捷的海妖 J73 白色，颜值非常高，缺点就是不支持4大厂商的灯控，因为恩捷有自家的生态系统，而且软件方面也做得不错。